589今天的公车延驶到百福社区，这也是长期以来基隆七堵及百福社区的民众所盼望的。利用这个589的公车延伸，未来百福社区的民众也可以到汐止、汐科来跟共同的生活圈来做连结。画面上是新北589公车延驶到百福社区的通车典礼，市长谢国良一进场就接受媒体联访，说明这次通车的重大效益，让基北北更加连结，也为未来的基隆捷运培养客源。那这个公车呢，可以行经哦，我们就是未来的捷运的一个路廊哦，所以其实589的公车就是一个捷运的先导公车。那开辟以后，我们会往所谓的北五堵、宝藏坑以及我们汐止区公所到南港的部分哦，所以整个路廊会服务从我们百福社区一直到汐止到南港，方便我们通勤族哦以及通学上下班一个搭乘。我们也要特别感谢我们基隆市的邱佩玲副市长，辛苦的透过我们基北北桃子合作平台多次的沟通，也要谢谢新北市交通局跟新北的客运公司，有一位黄志怀副总，抱歉刚刚没有介绍到，黄副总您好，感谢新北市交通局以及我们新北客运公司大力的让我们促成。我们基隆市的李林长是不是给这两位新北的好朋友拍个手，谢谢。就跟我讲说百福社区到南港上班的人很多，然后百福社区到汐止上班的人也越来越多，但是我们的公车也好，我们的公车的系统相对来讲没有那么的方便，所以说我们这边百福社区不只是开车，不然就是坐骑摩托车，那甚至说那个新台五线的速线呢，有人跟我讲说能不能提高一点，因为这些骑车主觉得这门有点困扰，所以与其说把每个人都骑车上班或开车上班，倒不如用大众运输工具，像我们现在的公车，一方面安全，另外一方面更直接的可以把整个整个路上的拥塞度把它减低。也跟大家报告一下，其实我是百福社区出生的，所以我今天有看到这个活动，百福社区，我就其他行都排开了，要回来一下。我真的可能有这个耿辉议员可能知道哦，其实我爸爸以前哦就是在我百福社区从政之前，我在百福社区做铝门窗的啦，哦这个在地比较久的可能会知道，所以今天回来也算是回到故乡了，回到娘家哦，所以说哦不只是渔工哦渔师哦基隆的事情哦都是我们大家的事情，大家努力。透过基北北桃合作平台的推动，可以创造更多有感的市政绩效，而更加便利的交通网络也造福百福社区的民众。记者黄志生、陈淑平，基隆报道。